大家好，在网上呢买了一颗这个君子兰啊，这个纸箱呢已经拆掉了，但是呢这个包装还没有给它拿掉。看它的包装呢是包装的挺好的，现在呢我就把它拿出来看一下它的品相怎么样啊，是不是符合我前期购买它的预期。好，我们现在呢就把它拆开来看一下它的品相到底如何，叶子长得肥不肥，够不够端正。这个商家的包装呢还是比较走心的，反正是保护的挺好的，这个植株呢估计不会有什么大问题。我们呢现在就先把它拆出来看一下，非常走心的包装，可以现在露出了庐山真面目。先数一数它的这些叶片，我买的时候呢说有是8到10张叶子的，现在呢数一下它的这些叶片数量，1、2、3、4、5，中间的不算，6、7、8、9、10啊，刚好10个。那么这种君子兰的话呢，再养上1-2年的时间呢，它就能够开花了。所以呢，这个君子兰啊，花了30块大洋买的，还是挺划算的一个植物。我们呢就先把它这个根系给它弄出来，看一下它的根系怎么样。这个君子兰运输到这边的这个品相呢还是比较不错的，主要是它这个包装打得很好，可以呢预防这个植株被踩踏啊，或者是在运输之间的一些磕磕碰碰，导致它这些叶片出现啊折断的一些问题。现在呢它的叶子呢都是非常完好的。我们拿到这个君子兰呢，首先要对它进行一定的检查，看一下它的这些叶片呢有没有损伤啊，或者是它的叶片有没有一些缺水啊，或者是出现一些别的症状。我们先从这个叶片开始检查一下，看一下它的状态怎么样啊。它的状态很不错呢，我们再来检查它的根系。先从这个基部的位置开始检查，捏一下有没有发软，有没有过度缺水的一些现象，然后呢再把它拿出来检查一下它的根系，看一下它的根系呢是不是因为在运输的途中而出现了一些腐烂的现象。因为呢在运输的过程之中啊，全程都是非常严密的包裹啊，就怕它在这个过程之中出现了这个闷的现象，就出现了烂根的问题。检查一下它的根系有没有烂根啊、空根啊之类的，如果都没有的话呢，这个植株就很不错啊。这个植株呢基本没有烂根空根的现象，每一根枝条呢都长得白白净净的，非常的强壮啊。这个君子兰呢整个运输到我手里还是比较不错的一个品相。好，这个开箱的视频呢就到这里，下一期呢再和大家讲讲新购买的这个君子兰上盆的一些操作。好，本期视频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